詞語一時尚時尚。二高聳高聳。三莊嚴莊嚴。四獨特獨特。五氣派氣派。六目不暇接目不暇接。七興致勃勃興致勃勃。八威武威武。課文：我看見過波瀾壯闊的大海，欣賞過水平如鏡的西湖，卻從沒看見過漓江這樣的水，漓江的水真靜啊，靜得讓你感覺不到它在流動，漓江的水真清啊，清得可以看見江底的沙石，漓江的水真綠啊，綠得彷彿那是一塊完整無瑕的翡翠，只有船長激起的微波，擴散出一道道水紋，才讓你感覺到船在前進，岸在後移，